大家好，又到了兄弟连十分钟 Java 系列课程的时间，我是威哥。威哥在手，天下我有。大家好，我是小白。好，我们接着我们上一讲的下集啊，这一集里面呢，我们给大家讲解这个补码啊，什么是补码这个概念？事实上啊，这个计算机里面这个二进制数值啊，是以补码的形式来存储的。那首先呢，我要给你两个概念。小白啊，这个二进制里面呢，它有两个概念，是分为二进制的源码跟二进制的补码。源码、补码，源码跟补码。哎，那什么是源码呢？我们看一下啊，就是我们在一个，比如说我们这个十，对吧？十我们换译成这个二进制应该是多少？1010，幺零幺对零，吧？对，1010。哎，那么这个呢，就可以看作是补码，哎，看的是源码。就源码，哎，源码。啊。那补码是什么意思呢？哎。补码呢，在正数里面啊，它是这样的，说一个正数的补码是其源码的这个形式的啊，是相同的。相同，也就是说，在正数里面呢，这个源码跟补码是一样的。正数里面源码哎，不对，一样。比如说啊，我们这个十，对吧？这个十啊，这是二十进制，那么转换成二进制应该是前面是零，这是这个四个字节，对吧？前面是零，后面是1010吧？对，1010这是二进制的表示方式。那么这是也可以看作这是源码，那存在计算机里面呢也是1010，实际上呢那1010叫补码，补码，对，正数的源码跟补码就是一样的，哎，没有区别，OK，那么没有区别呢，它有什么作用呢？作用在于负数上有区别，负数，对，比如说我们说负十，对吧？负十呢，它的源码跟这个补码就不一样了，不一样。哎，就不一样了。那什么意思呢？我们看啊，负数的补码是将该数的绝对值的二进制啊，二进制形式啊，该数绝对值的二进制形式，然后按位取反再加一。还没哎，取这反是一再个加一。公，相当于你就把它记作相当于公式，啊，对吧？相当于公式。OK，那我们来把这个十跟负十，我们来分解一下，好吧？好。分解我们来看一下。好，这里呢，我打开一个我们的这个。编辑器啊，比如说我们说正数十，对吧？对，十呢，我们如果我们存成二进制，应该是多少啊？我们说，哎，我们是按照，比如说按照一个字节来算啊，一个字节来算，就是1010，1010，这就是十的二进制啊。对，那么存在计算机内部呢，就以补码形式存。我们说，补码，正数是一，补码跟源码是一样的，所以还是1010，对，对吧对？OK，我们要看的是这个，比如说负十。负十，我们刚才看到它的补码应该是多少呢？补码就是，这个绝数对的值，绝对值是吗？啊，绝对值就是十吧？对，的二进制表示方式，对，应该还是多少？零零零零零，跟刚才一样是吧？幺零幺这个，对，1010，我空格就是为了大家看得方便一点是吧？嗯，OK，然后这是绝对值的二进制表示方式，对不对？对，然后呢，再按它来。怎么样？按位取按位取反是吧再？OK，加一，哎，再加一。啊，那我们来先取反一下。好，取反完应该是就是1111，对吧？零这是零零幺零幺，哎，这是取反完了以后的二进制表示，对吧？对。然后最后一步再加一，加一，是吗？再加一，加一的话应该算是1111，然后这是多少？零幺零是吗？幺幺零零是吗？哎，你看一加一是吗？就是零吧，进一位是吧？对，进一位是不是幺啊？对，幺，然后这个幺还是幺是吧？对，零零还是零。OK，好，那么这个1111010就是负十的补码了。补码，哎，对，哎，魏哥，我就想问一下，就是，之前咱们讲课说计算机存的都是二进制是吧？哎，对，这个为什么又存成补码了呀？哎。为什么要存成补码呢？是这样的，是为了方便计算机在做运算。在做运算。哎，在做运算。我们来看一下啊，可讲，说，这个二进制的这个补码数值的最高位啊，最高位就是最左边一位啊，是符号位。我们说的补码的数值啊，二进制补码的数值，因为存在计算机里面都是补码嘛，对吧？所以对。说第一位就是属于符号位，是吧？符号位啊。那么零呢，就是表示为正正数，数，对吧？
哎，那么一呢就表示为负数，负数，对吧？表示为负数啊，这么来标记的，不然的话它就没法标记正数跟负数，是吧？哦，通过这个啊补码的最左一位，最高位，对，最高位来去啊来去表示的。OK OK， 好，那么用补码这种方式来表示的原因是什么呢？原因是存成补码就可以将我们的符号位和其他位呢进行统一运算，统一来处理。哎，那么对于计算机来说，减法也可以按照加法来运算。减法按加法。哎，这个减法也可以按照加法，也就是说计算机它只会做加法，它不会做减法。哦，只会做加法。哎，只会做加法，不会做减法。对，这样对于计算机来说，这个只有一种情况，是不是更好处理啊？是吧？所有情况都是加法，对吧？都是加法啊，没有减法。OK， 是不是对计算机来说也比较容易处理？是吧，比较简单，就这个意思啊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如何来做加法不做减法呢？我们这里举给大家举一个例子吧，好吧。比如说我们说十减二等于多少？八。八。嗯，哎，聪明是吧？好，十减二等于八。嗯，好，那么十减二等于八，这个算术啊，这个算术来说比较简单啊。那我们在给计算机来算的话，我们说计算机是不会做减法，是吧？它要做加法，对不对？对。那做加法它怎么做的呢？我们看十减二等于八，做加法应该换成什么？十加什么？加上负二。负二，对吧？对。哎，对了，十加负二也是等于八，对不对？嗯。也等于八，所以计算机是通过这种方式来运算的。哦。是不是把减法换成了加法了？嗯。对不对？对。好，那计算机在做运算的时候，是不是要把数值还原成？转换成二进制啊，好，十的二进制是多少？刚才我们说00001000是吧？对，1010对吧？1010。OK， 负二的二进制是多少？我们来算一下，负二二进制应该是二的绝对值的二进制形式，然后呢，按位取反再加一，是吧？对，取反。好，我们先把这个算出来啊，负二 ，OK， 我们在这算啊，负二应该是00000。然后是00000是吗？这是零是吧？一是吧？对。然后呢？二10010是这么算吧？对。OK， 这是负二，这是二的绝对值。二，对吧？对。取反是1111是吧？对。然后幺幺，这个多少？幺幺，对吧？幺幺，对，是吧？嗯。1111111，是不是？嗯。哎，这个取反，这是。取反吗？就是零嘛，零，这是取反是吧？对，1111101是吗？对，这个方式。取反加一，再加一，加一是多少？1111，这个是1110是吗？对，1110是不是这样的？对 ，OK， 1110，好，那么这就是负二是吧？对，负二 ，OK， 那现在我们来看这两个数相加应该是多少？相加二进制相加就是。按位相加，按位相加，一的话就进一位是吧？对，进一位。好，我们从这儿右边开始算，右边算，零加零等于零是吧？一加一是二了吧？进一位是吧？进一位变零，对，进一位是吧？进一位，然后呢，进了一位就是一加零等于一，再加个一是吧？进了一位又变成零了吧？对，又变成零了，零了。那又变成零了以后进了一吗？进了一，进了一是吧？对，进了一。OK， 那么一加一是零，是零，再进一位是吧？再进一位，再加上那个进位就是一是吗？对，对，就是一。OK， 就一。OK， 然后是不是进了一个一啊？是，又进了一个一，嗯、进了一个这边就是一，又是变成零是吧？然后一次是不是都是零啊？对，一次都是0000，是不是这样？哦、前面我们就忽略掉了。OK， 你看，十加负二，得出来就是1000是多少？一千再还原成十进制是多少？十进制八是八呀、啊？八对，这个就是等于八了。所以说十加负二等于八，是不是做加法运算？不需要做减法了，对吧？对。哎，是这个的，所以这个就方便了我们在这个计算机里面运算的时候啊，运算的时候就是这么来做的。啊，当两个补码表示相加时呢，就是最高位如果符号位有进位，那么这个时候符号位会被舍去，对吧？哎，
哎，魏哥，最高位。那你看刚才的那个算法啊，嗯，它那个最高位不应该被舍去吗？嗯，那个刚才咱们没舍呀，没舍是吧 ？OK， 你看一下，我们每次你看这是不是一进来了？一进一位是吧？对，又是一，一又进一位是吧？对，又进一位是吧？最终前面是不是有还有个一？啊，对对对，对吧？哎，我们把一去掉了。哦，舍的是那个是吧？对，舍的是最上一个一啊，去掉了。实际上，如果说我们传承这个这是一个字节是吧？如果四个字节的话，是最四个字节最上面是一个，还有一个一啊，那个一就去掉了。哦 ，OK， 被舍是不往上面进了。对对对对对，不往上面进了，没法进了。啊，所以还是所以这个数你看就变成了0000000一千，这个数肯定是一个正数，正数对吧？就是正数嘛，零打头的。零打头的对呗，对，就是正数了，哎 ，OK， 好，okay. 那么这就是这个补码这样一个运算啊， 所以计算机存储的就是补码对吧？存储的就是补码，这样的话它为了便于它自己去做计算，所有的加法还是减法都按加法来计算，是吧？都按加法的运算来计算 ，OK， 好，好，那我们这个补码呢，就给大家先讲到这儿，谢谢大家，威哥在手。不对啊，威哥，嗯，怎么了？还有一个知识点没讲吗？哦，哎，还有一个知识点啊，时间到了，下集再讲。这不已经是下集了吗？怎么又一个下集啊？下集再讲，怎么的？有意见？啊，那没有，那我懂了，威哥。哎，刚才已经在手了是吧？嗯，天下我有，下集再见。